已经在酝酿当中了，我们都非常非常的期待。那不过这一次说真的啦，就是金马六十，哎，你怎么可以偷摸我们秦小姐？你在发抖对不对？好办，还有什么绝代双骄、白发魔女传、新龙门客栈，太多太多经典角色。会的，我第五部第五本书是正在酝酿，已经在酝酿当中了，我们都非常非常的期待。那不过这一次说真的啦，就是金马六十，哎，你怎么可以偷摸我们秦小姐？你在发抖对不对？塞到我嘴。哎，不可以怠慢这样。好，那金翔姐姐就是这一次我们金马六十，很多很多的好朋友、老朋友，金翔姐姐有没有特别想跟谁叙旧的呢？这里当然李安导演啦，朱延平导演啊。琼瑶姐啊，我有很多朋友从五湖四海来，为来支持我，非常的开心。